为响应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，由台湾创价学会主办的创价 SDGs 希望与行动的种子展，于今年四五月间的疫情爆发前，在创价全台的各地会馆讲堂以及各大学院校盛大举行。这项展览除了介绍联合国所推动的17项永续发展目标之外，也结合了 SGI 国际创价学会与国际地球宪章共同策划的希望与行动的种子展。展览以从一开始，从心出发为主要诉求，呼吁民众率先从自己做起，共同实践永续发展目标。展出的内容广受好评。主办这项活动的台湾创价学会，以创造生命最高价值为目标，平日积极致力文化、教育与和平的推动，是一个促进人类友好与和平的人本主义团体。而创价推进的各项运动，也都呼应着联合国的永续发展目标。常年来，创价举办各项艺文展览及公演，在全台设立12处艺文中心，深入各级学校举办行动美术馆，每年至偏乡小学举办暑期服务队，与推进两岸青年和平交流等活动，以具体的行动实践 SDGs 目标4优质教育的精神。创价每月在全台各地举办3000多场的心灵绿洲座谈会，即是落实 SDGs 目标3健全生活品质与目标11永续城乡发展的行动。国际创价学会会长慈田大佐先生，自1983年起，每年都会针对全球暖化、环境、能源、经济等议题，以佛法的生命哲学向国际社会提出前瞻性的建言，并在和平倡言中强调，既然这些问题是人类造成的，那么解决的方法必然也掌握在人的手中。为了未来世代的永续发展，让我们共同携手朝向2030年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达标年，从一开始，从心出发。